咳嗽找肺，咳喘找肾，想调理不用乱花钱，学会这一招绝对不吃亏。你是不是一咳嗽起来就没完没了，大半个月都好不了？或者一到秋冬天这个哮喘也开始发作了，甚至睡觉的时候都会被憋醒，连说话都提不上气儿。其实这多数是肺肾两虚的表现。我劝你不要乱买一堆止咳药了，因为就算你把咳嗽压下去了，也是治标不治本。你就记住我说的这个好方法，它就是固肾定喘，里面有熟地黄、牡丹皮、牛膝等多味名贵的中药材，能温肾纳气、健脾化痰，就适合因肺肾气虚导致的咳嗽咳喘，一动就咳，甚至引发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。这个药你可要记好了。